咱那是来到平凉，这个、真水的大鸟车站，一走出去，你就看到两只鸽在遐咧等。原来车头走出来就是有名的平凉鹅肉鸡。啊，这间是上界有名的老店。哦，啊，这彰化馆老来馆长啦哈。正宗民雄鹅肉亭。啊，这间的招牌上大个，啊，搁第三个汤，这是新开的店。伊个边啊拢老店，要伫只边来出头，啊，给我谈个客的啦。哦，给我欢迎试吃。下面有这试吃。是的，你讲惊对我的嘛？无信心，我了得不了嘛？是啊。哦，我要试吃。Okay 啊、我唔是无信心啦，我只个试吃看卖。试试会当食几块？无啦，当然是食些猪皮。哦，是去骨，去骨的。去骨的。唔免遐侪地啦，歹势啦。啊，我讲啊，小家子气不行。啊，我看你哪出面色？对哦，你慢慢在想开。我慢慢想开。哎，我想袂开。会啦，会啦。来，我食这看麦。我阿伯也袂有咸汫嘞。我袂有咸汫，我搁爱淋咸汫。你试吃的哦。试用品。哎，来，水果食看麦。你看好吃话呢。啊。快来。哦，叫艾麦文哦。我的我，另外可以向本店提供无线 WiFi 上网。是不是在零咖啡的？是不是价格吧？喂 ，Mikey 算好。哦，这样。听讲，这本地是汽车行。是啊，做四十几单。你即卖怎个口罩拢起？啊，袂啊，即卖再来做鹅肉吧。我遐够。十二月二十三。啊。十二月二十三啊。啊，你想要做鹅肉吧？你无要接恁爸爸的汽车行？有啦，啊，做早想要做啦，对汽车较无兴趣。而且咱拄好要在地，而且这条鹅肉街，我家己的厝。哎。他无做，是怕冲干这对。啊对啊，对啊，拢鹅肉店，啊你遮少年，你敢有信心变过人？卖讲平，哎，咱卖有竞争的心态，哎，咱是要求一个单纯吼，要甲这物件，咱做咱家己，做咱家己的物件做下来。哦，啊所以你才开两个月尔？两个多月。啊这鹅肉到底是要好食，三海规条街啊拢是啦。因为肉质。肉质，嘿，肉质无像鸡肉，食起来啊，甲鸭肉。啊，咱是全台湾拢有咧卖鹅肉，是啊，为虾米？这边的处理方式起来就是，嘿，鲍鱼食起来口感就是比阮食的较甜滴。是安怎？杀的方式啦。杀的方式，杀有技术了。对啊。安怎的技术？这爱神，这条路吼，我参因杀的时间费啊，完全拢无同款。都无同款啊！我比如讲，像我来咧杀，我会看到我大细只，气候，气候，啊，甲水的温度，水的温度，所以讲每一鼎杀时间可能拢会一两分钟上下有差。哦，上下有差。一千人啊，请师傅咧杀，我甲你讲，你头前落落水滚落五分钟，滚五分钟了后，你换你关小火二十分，过来火完全关掉哦，四十分，那变正式的，安尼起来。啊！你看伊迄个鹅啊吼，因为大细只，看来
袂平均啦。好、哦，所以你客制化的对啦，嘿啦。对 对, 對，我拢爱省过。哦。所以目前为止，套餐是我省。哎。啊，毒我咧毒。哦哦，你杀是你杀毒，还是你咧毒安尼？啊，毒敢有差？毒当然嘛，袂当出伤大地。出伤大地，太薄。还有一个影响就口角。影响口角。啊，你本来敢来做这？是。不是啊。啊，决心落啊，就走去就好。我到世界看。哦，世界看。啊，看看等来家己整合一下，啊，再落来望，啊，小心身高，小心啊，小所在。好好好，安尼啊。什么样？你想要做多少？我想买李奇来做快闪料。哦，啊，你先去啊。啊，我去啊，三个月后，加强采买。哎。啊，人客有我的反应，我再去做修改。哦，啊，底下做多久？四个月。哦，先做四个月，啊，来做修改，啊，再家己开店就对啦。对对对对。哦，好，谢谢哦。感谢。